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言是好也一句，歹也一句。同款的一句话，温柔啊讲，甲歹声扫地讲，讲的方法无同，听起来感觉都无同。咱若讲一句好话，准讲对人无帮赞，上无袂去伤害到别人。咱若讲一句歹话，准讲人有腹肠无计较，嘛会感觉咱讲话无斟酌。较严重的，可能无细字去伤到人的心，搁较惨的，可能会影响一世人。所摆，咱讲话爱真慎重，讲出去的话，若泼出去的水同款，收袂转来。咱好好啊，甲话讲好好，加讲好话无歹处，定着会有好人缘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